套用纸雕范本，好，启动非常好设。那在画面上这11个类别没有找到，请同学点选搜寻范本，然后在上面呢先往右标签，好，一直点。我们到纸雕的地方点选，会呈现纸雕的类别。那比如说我们现在再来点选这个动物系列的纸雕，好，那这个呢也是那个非常好设新的功能，好，非常的多。那有些还有怀旧年代的，好，我们把它点起来，动物纸雕。那纸雕点起来以后呢，接下来选择我们要的范本，譬如说我们现在点选这个2号的小猴子，再点选 OK。好，那在这里呢，它有几页哦，说明页跟线稿页啊，在这个地方。那同学呢，我们建议同学可以先将显示比例改成200%，把它点起来，好，放大来看，好，这样就会比较清楚啊。那譬如说我们现在来点选到最下面的这个。好，这就是我们到时候做完的最后一页的成果。好，可以从这里来看。那你在看的时候呢，当然随时你可以把它切成全版模式。好，200%啊，这个是随时可以做切换。好，那这样来调整就会比较方便。好，再移动。好，看看每个步骤详细的说明做法等等。切换至线稿页。那从这个地方呢，同学可以切到下一页，这个叫线稿页。好，从这里切当然比较快，对不对？那线稿页呢，就是让你列印出来，我们要做裁切的。我们从这里再把它改成100%全版来看，好，就可以看到全部的样子。那个各个部分我们可以把它做分解，然后来做观看。好，当然要局部来看呢，200%你可以看到这个整个局部的一个造型等等。好，从这里可以来看结果。好，这是我们要把它列印出来做裁切的一个线稿页。纸雕列印。那在列印之前，请同学先点选档案的列印选项。我们先来检视一下。好，预设只是列印2页啊，2页呢就是一个是说明页，另外一页是线稿页。当然，如果说你说明都很了解呢，你可以说，我只列那个线稿页，直接印出来直接裁切就好了。好，那是说明页，好，在这个地方啊，你可以预设只是列印2页这个地方。连接至纸雕的网站，那在我们的说明页下方这里有告诉我们咯，还有更多的在哪里 http://monkey.design.com.tw 对不对？那老师呢可以示范这个给同学看，那当然同学可以自己连过来。好，连接在这个纸雕的网站。那连过来以后呢，我们点选中文的，点一下就进到这里来。那这里有那个猴子设计有限公司的一些产品，有没有？他教你怎么做这个纸雕啊，这里非常的多。那比如说我们再来点选产品目录的地方。好，这时候我再来点选这个立体情境的明信片。当然，同学这个你都可以自己点哦，我们把它点过来。那在这个可以看到一些非常有趣的，好，这个可以让你自己来做选择，非常有趣的明信片在这里啊。那譬如说我这边再来点选动物系列。再切换到动物系列的类别，那这里呢就有我们在非常好设的那个在这里，好啊，这个有教学页有没有？啊，比如说我现在点在猴子的照片这里，好，点一下，当你把它点起来呢，它就告诉你，好，这个猴子难度是2颗星。第一个从非常好设一列出来的时候呢，利用美工刀画出来，然后依序把它裁切完。接下来呢，好，5号粘贴胶带把它粘起来，另外一个角度。那5号跟1号把它接起来，好，身体的完成，这局部的图，透过这个你可以看得很清楚啊。这里有教你怎么做。那在更多的教学，同学当然可以连到这个网站来看看其他的一些选项。纸雕的剪裁说明，好，那这个呢是跟我们讲说，你从非常好设印出来，对不对？一个个裁切。那同学这里呢，除了看这个网站，也可以参考书本104页、105页的说明啊。那除了这个以外呢，当然它还有其他一些完成图，最后的完成就像在这个地方。那其他的完成图呢，同学可以参考书本106页，我们那边针对足球的啦，还有是藤球的各种造型都有。好，当然这里还有其他的动物哦。好，我们再点动物系列，好，动物系列的地方有没有？那这个呢也可以来看看，好啊，建筑系列，好，人偶系列，同学都可以自己来做点选。有趣的 Q 版人物。那我们点选这个启动非常好设一样，点搜寻范本。好，那在上面呢，先挑选大类别，箭头往右。
好，在 Q 版人物这里呢，我们点起来。好，在这里。那比如说我们现在点选这个，点女生、男生都可以，随时都可以切换。我点 Q 版女生哦。那点选 Q 版女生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从这个地方再来切换成 Q 版的男生啊，所以无所谓。好，我再来点选这个青蛙的，好，青蛙脸的这个，好，按2下 ，OK 就进来了。那进来以后呢，我们就针对这个来做个别的调整。变脸大作战，我们先将显示比例改成200%。那放大这里来改比较方便，对不对？那首先呢，在男生这地方呢，上面有好几个选项哦，脸型、头发、眉毛、眼睛、鼻子、嘴巴。好，先从这脸型来改。那比如说我现在点选这个，把它改成方方的脸啊。改完这个，当然同学可以自己试看看，尖的、胖胖脸，好，各种造型，那很有趣。那做起来很简单，只要点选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改变发型，那个头部呢做完了，脸部做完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我们把它从这里切换到头发的地方。那预设值呢，我们刚刚选的是青蛙造型，对不对？那比如说我现在点03的，好，那这里呢，同学可以改成自己喜欢的，不是只有这些哦，卷轴往下拉，这边还有其他的，好，啊，我现在把它改成这个，是不是戴一个帽子的哦？那造型就完全不同了。列印预示。那当然，我们还是要先存档，对不对？啊，先把它储存起来。这时候我们再来点选档案的列印预示，好。那就是我们 A4 的纸，它可以帮我们印很多张啊。如果印在那个贴纸里面呢，那有趣的大头贴当然就 OK 了。好，最后再按列印，这样就可以了。